在一个古老的小村庄里，有一个关于玉莲船的传说。据说，每当月圆之夜，一艘神秘的玉莲船就会出现在村子的湖泊上。谁能登上这艘船，谁就能实现一个愿望。许多年过去了，这个传说一直吸引着人们的好奇心。有一天，一个年轻的农夫李明决定在月圆之夜去寻找玉莲船。他带着一颗坚定的心，来到了湖泊边。当月亮升起时，湖面果然出现了一艘美丽的玉莲船。李明兴奋地跳上了船，船缓缓地驶向湖中心。在船上，他看到了一个神秘的老人。老人微笑着问李明：“年轻人，你有什么愿望？”李明思索了片刻，然后说道：“我希望我的村庄能够繁荣昌盛，人们都能过上幸福的生活。”老人点了点头，然后挥了挥手，玉莲船突然闪耀出耀眼的光芒。当光芒消失后，李明发现自己已经回到了岸边，而村庄也发生了巨大的变化。村庄变得繁荣起来，人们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李明成为了村庄的英雄，他的故事被人们传颂了很久很久。